Hello，你好，我们今天要来录测这个 VJR Mini 的通病吼，就是专利品，专利品代表厉害啊。哎，有看到吗？四珠，哦，四珠1、2、3、4，哦，然后再来，它是没有螺丝的版本哦，对，没有螺丝的版本。来，你看，它是没有螺丝的版本，所以比较不会有问题，真的，而且它是专利品，不是玩笑。好、哦，然后这是我们已经受损的启动盘，来，我翻过来看哦，我翻过来看，你看，第一是有螺丝版本的，它的版本是有螺丝的。第二，你看，变形了，变形了，有看到吗？变形了。哦，然后还有，原厂就一定是3珠，一定，对，它的受力点就是3珠。来，1珠、2珠、3珠，有没有看到？而且有螺丝，很常会螺丝松动的问题，造成引擎异音，不可以不解决，因为一定要解决，它是启动盘嘛，它是启动盘。来，然后把这个录完，专利品，好用。来，没有螺丝的版本，再来，它4珠，1、2、3、4，好用哦。然后我真的推荐给大家，一劳永逸啦，就是不要再一直换。对，虽然是刺激那个消费成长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也比较便宜，但是你